擅开宾客，欺我同胞，霍去病奉大汉天子令，将义兵行天诛，后敢持兵杖领我者，必入。霍去病，在。你十六岁，十六岁。谁说我树家族不是大汉氏族？便是死，天化岁月。朕自登基之日起，便昭告天下，大汉永无和亲。朱翊公主真娥，端庄秀丽，与匈奴王子伯利般配。诏命朱翊公主真娥即刻启程，结亲匈奴。我是谁？伯利。好让你在死之前知道是被谁杀的。放了伯利。婷儿，不要逼我。婷儿，听使诏。我今日倒是想见识见识，追得一直查穷途末路的霍去病有什么本事。要是老刘还逼你和婷儿成婚，我夜里把你扔马粪坑里埋了。见过大臣。五日之后，大王子伯利与汉室朱翊公主成婚。禀大将军，霍去病带飘摇引往西北方向追击右前王去了。为何不阻拦？为何？继续追，寇可往，伯邑可往。一直又是赵振川，为何假装不知与我结友？两位哥哥，如若离开，我等从此便断了归家之路。禀张大人，人是霍去病杀的，此罪皆由莫寒担当。各位义士定要留下有用之士，带到战场抗击匈奴之时，再殒命不迟。是去病的错，又让师兄流泪了。就算是让天子斩了我的头颅陪你葬在一起，我也情愿。别装了，就算全天下都认定你会背叛大汉出卖霍去病，我也不会相信。奉廷尉张汤大人之令，缉拿胡儿内应真娥，可是已将内奸全部拿获。母后可知父皇最近内心烦忧？就算五万大军已无胜算，若是从匈奴人背后突袭，恐怕除了你霍去病无人敢如此行事。你敢不敢？若你发生不测，可否让我提前有个准备？不测。一旦那样，可否让骠骑军打黑旗回来？那若是我安然归来，就打红色旌旗。我若说是霍去病追杀我之子，你可信？公主是来刺杀我父王。匈奴大单于，大汉终得大胜，英雄为我冠军侯。朕得此良将，何愁匈奴不灭，何愁大汉不兴？匈奴未灭，何以加威？此战要让匈奴人明白，大汉才是这片土地的主宰。你贼，休走！所有为大汉捐躯的将士，是你们被大汉收复了河西，受去病一拜，受妖姬一拜，再受大汉子民一拜，受大汉。